迪丽热巴，相信大家都不会感到陌生吧。迪丽热巴是中国内地著名女演员，13年因为主演阿纳尔罕中女主一角开始受到观众们的关注。热巴也不负所望，在之后还主演了多部优秀的作品，如《古剑奇谭》《克拉恋人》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等。热巴还加盟了《跑男》第五季，并还担任该季的常驻嘉宾。热巴在节目表现得十分优秀，并且他在节目行为举止落落大方，因此赢得了许多观众的喜爱。自从热巴加盟《跑男》后，《跑男》的收视率一路狂升，而其中最大的原因就是陆地夫妇迪丽热巴与鹿晗在第五季《跑男》录制时就一直被《跑男》节目组炒作成 CP， 这原因吗？相信大家都知道，在热巴还没参加跑男时，节目里就一直有一对 CP， 那就是 Baby 和郑恺了。不过如今 Baby 退出跑男，那节目立马就需要组成新的 CP 来炒作吸引话题了。鹿晗与热巴都年轻有颜，人气还十分的大，自然会被节目组热炒。不过从鹿晗与关晓彤公布恋情之后，两人在节目中的行为是越发的疏远，并且在 Baby 回归跑男后，热巴也顺理成章的退出了节目的录制，就连热巴今年生日鹿晗都没有送上祝福，跑男也只有王祖蓝送上了祝福。热巴退出跑男后，全身心的投入了电视剧的拍摄，很少前去参加综艺节目。热巴也演技确实非常的高超，还成立了个人工作室呢。不过网友们还是非常关心热巴的感情生活，那一阵子传得沸沸扬扬的就是迪丽热巴与陈伟霆之间的恋情。迪丽热巴与陈伟霆因合作拍摄《古剑奇谭》相识，并在剧中还以大师兄和小师妹相称，两人在剧相处得十分甜蜜，因此许多观众都希望热巴和陈伟霆能够在现实生活中结为恋人。不过可惜的是，迪丽热巴出面澄清了两人的关系，表示两人只是要好的朋友而已。如今迪丽热巴在演艺这条路上越走越远，这和她自身的努力有关，当然少不了那风韵娉婷的支撑。想起杨幂转发过热巴微博日常，好奇心丰富的我跟小半月摆脱了水桶腰，用杨柳小腰来说她都不为过，这样的热巴竟没男友实在可惜。不过近日迪丽热巴却被传出与高伟光的恋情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迪丽热巴在接受采访时透露过，自己很喜欢《三生三世》中东方帝君的性格，因为在剧中东方帝君只对他一个人好，这看起来两人也要像其他明星夫妻一样假戏真做。不过83年出生的高伟光也是男神级别呢，虽然说热巴与高伟光相差9岁，但是在爱情面前年龄多么的苍白无比，这不仅让网友大呼热巴好幸福呢。虽然不知道是真是假，但小编还是希望热巴能够早日找到真正属于自己的白马王子。提问：